直升机主减速器的工作特点及要求。直升机主减速器，它将高转速小扭短的发动机功率变成低转速大扭短传递给旋翼轴，并按转速扭矩需要将功率传递给眉桨、附件等。在直升机中，它还起中枢受力构建的作用，它将直接承受旋翼产生的全部作用力和力矩，并传递给机体。主减速器的要求有：一、传递功率大，重量轻。随着直升机技术不断发展，要求主减速器传递的功率越来越大，齿轮啮合处的载荷也大得惊人。二、减速比大，传递效率高。主减速器的减速比及传动比，传递效率及传递过程中功率的损失。三、寿命长，可靠性好。四、干运转能力强。为了保证飞行安全，特别是军用直升机，应要求主减速器一旦灌油后有一定干运转能力。我是老张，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机械设计小知识。